军工概念股雷虎汉翔宝一昨日是盘中强势股，雷虎与宝一的股价均创新高，不料28日开盘后却双双重挫，出现一日行情。其中今日起被列为警示股的雷虎开盘就一路开低走低，九点半左右直接打入跌停价 58.50 元，大跌 6.4 元，目前成交量近2300张，还有逾千张跌停价卖单高挂。同被列警示股的宝一开盘同样爆量跳水，最低下杀到37.9 元，跌幅逾9%，目前跌幅维持逾7%，成交量近1.6万张。